首先呢 ，IEEE 是全球最大的工程技术学会。IEEE 呢也了解到，中国政府呢正在鼓励中国的企业加入国际化的标准化的组织来进行国际标准的制定。在智能电网领域呢 ，IEEE 标准协会正在和我们国家最大的电网公司国家电网呢来开始紧密的合作。去年呢 ，IEEE 和国家电网签署了战略合作协议。在这个战略合作协议的基础之上呢，国家电网呢正在积极参与 IEEE 智能电网标准的制定，特别是 IEEE P2030 这样一个智能电网工作组的标准的制定化的工作。正像你说的一样，智能电网呢是一个非常宽泛的一个技术的一个术语。然后在北美呢，智能电网的发展呢主要是有包括电力公司、IT 企业和通信企业这三个方面力量的参与。我们特别的看到了在北美通讯公司和 IT 公司在里边起了非常重要的这种力量。而在中国，由于我们国家目前现状和北美有所不同，在我们国家呢更多的强调的是坚强的智能电网。这和我们国家的能源的格局的现状是紧密相关的。 IEEE 标准协会 P2030.3 呢是一个非常新的一个智能电网的标准工作组，它的主要的目的呢是对智能电网的各个子系统以及组成部分呢来进行测试，来确保智能电网的各个子系统和设备呢符合 IEEE P2030 这样一个大的智能电网标准的这种各个的这种技术细节。